情人节快乐，大家好，我是 Nicholas 翁舒蔚。那今天除了情人节快乐呢，也祝大家元宵节快乐。好，新年来到祝天龙红鞋在耳里摸过快走了红魔，那就希望到新年过后呢都每一天都是好天啦。今天星期五嘛，我们医生快递呢为大家介绍，就是我在台湾买回来的，在马来西亚其实也在唱片行也可以买到了 Jolin 蔡依林 Myself Live 的 DVD。 那我手上这个版本呢就是豪华版，有什么当大不了呢？那里面除了说有三个 CD 之外，它最主要呢就是这一个很厚很厚的卡片，你看，哎呀，你看有点冷整，不好意思哈。OK， 它里面呢都是演唱会的造型。好，那我自己呢在2012年尾的时候呢有幸可以去到台北观赏过他的演唱会，看到没有，他卡片里面都是非常漂亮的造型，就演唱会当中造型，你看。而且呢我自己在新年期间，因为有时候你的吉隆坡人嘛，无论是没有事情可以做，就好好的欣赏了演唱会，真的是不得了啊。走令果然是走令呢，你看是很漂亮，我最喜欢这个造型，因为呢他在前面的半个小时唱了十多首的快歌，也换了十多套的衣服，就是这一套，就是他说就是皇后公公女的造型啊。 OK， 非常非常有才华，非常让大家看到他的惊喜哦。然后相信呢 Jolin 呢在可能一年或者两年之后会有全新的演唱会巡回的时候呢会更加劲爆，大家拭目以待啦。好，我们看一下 1FM 劲爆三曲排行榜的五强歌曲。第五位郑秀文《天生一半》，第四位田蕊蕾《不伤人》，第三位陈绮贞《流浪者之歌》，第二位 Orange 陈慧娴《I Don't Know》，冠军歌曲《云美心》《拳击手》三个星期 Number One。Hello， 大家好，我是 Eric 孙耀威，我最近推出我的最新的华语专辑叫《爱其实》，今天想跟大家推荐这个 MV 呢，歌曲的名称叫做《幸福的忘记》。如果我要很努力才能忘记你，我试过真的不容易。那这首歌也是我第一次跟梁文音一起合唱，里面讲到什么叫幸福的忘记，就是我们可能在爱情上面会有很多不好的一些记忆，不好的一些经历，但是我们越用力去把它忘掉，好像就越记得清楚。这首歌讲到就是试试看，不要再去想这些东西，放开你的胸怀，等待你真正的幸福出现。等到你幸福出现的时候，你会不知不觉就把不开心的忘记，这就是幸福的忘记。一起来听听这首歌吧。忘记